人生中的很多东西，只有经历了、见过了，方想占有；只有丢失了、错过了，方知后悔。人这一辈子，什么最贵？不该你的东西，再稀奇也不要眼红；该是你的东西，再平凡也弥足珍贵。人这一辈子，真情最贵，真情让人心美丽，真情让人心不敏。但社会很现实，人心很冷漠，重情的人少，重利的人多，擦肩而过的人万万千千，为你停下脚步的人却没有几个。为了利益，有些人绞尽脑汁靠近你；为了利益，有些人心狠手辣算计你；为了利益，有些人二话不说离开你。真心在乎你的人，总是默默为你付出，从来不向你索取。他最懂你，但也最容易被你伤害。对你好的人一定要珍惜，莫等伤过了再后悔。人这一辈子，心态最贵，有什么样的心态，就有什么样的人生。心态决定一切，有些人明明知道却做不到。快乐是生活的符号，但有些人心里却只有烦恼；幸福是生活的追求，但有些人心里却只有痛苦。人只有一颗心，装下了忧愁，就装不下欢乐；装下了苦恼，就装不下开心。一定要学会让心归零，卸下一切不快乐的因缘，放下一切不实际的欲望。心清了，心态好，一切自然就会好。人这一辈子，健康最贵，健康才是一生的财富，其他都是浮云。没有了健康，生活就没有滋味，人生就没有未来。金钱永远也挣不完，财富永远也不缺多，未来的时间还长，只要健康在，一切就都有希望。身体好，吃嘛嘛香；身体不好，干嘛嘛没劲。身体是奋斗的本钱，健康是幸福的源泉。请不要日夜忙碌，把自己变成拼命三郎。奋斗虽美，但不能拼得了健康。累了就要歇息，别逞强；痛了就要流泪，别硬扛。留得青山在，不怕没柴烧。有个好身体比啥都重要。人这一辈子，自己最贵，自己是世上独一无二的存在。父母给了你生命，请好好珍惜。但有些人却总是看清自己，作践自己，在人前低三下四，活得没有尊严；在困难面前畏缩退却，活得没有骨气；窝窝囊囊的活着，抬不起头，让人瞧不起。活着就要好好爱自己，要活出自己的志气，挺起做人的脊梁，不怕一时比别人差，又怕一生自卑自弃。好好爱自己吧，只有爱自己才有能力爱别人，只有爱自己才能让自己有价值。人活一世确实不易，美好的东西不能错过，珍贵的东西不能浪费，得不到的不去强求，得到的不要轻易丢掉。人这辈子要活出自我，活出自尊，活出自信。无论经历什么，都要记住善待自己，快乐自己，幸福自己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